Hello，Hello，hello, 听到我说吗？我觉得演员不应该被标签，其实我演柔弱的也 OK 的。配送方面当然是非常给力，现在太多选择了，从什么方向、什么渠道得知有这个项目，这个是很重要。因为拍得那么辛苦，如果没有人知道的话，那又太可惜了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裤厂合伙人佘诗曼。当时我是在拍新闻女王，然后监制打电话给我，因为我们都是很熟的朋友了。然后我说那个谁跟我搭，然后他说林峰，那我就立马就答应了。这次演出的是邱浩儿，他想证明女生也可以做一番事业出来的，所以他就很努力的去争取。广东话叫过五关打六将。名义呢，碰巧就是新闻女王也跟他合作过了，所以都熟了，也成为朋友了。陈莹啊，应该是跟我第一场戏吧，她非常紧张，就好像小女孩子似的。但是我跟她说，你不可以这样啊，因为你是律师哦，你应该是很 sharp 的一个人来的。她说，那我好紧张吗？我理解，我理解。但是对，我提醒她了，因为有时候就我看到她，就看到我以前，以前也是好紧张，然后见到从来没有见过的演员，没有搭过的演员，都会有一些陌生感。但是不可以的，因为每一场戏都是很重要。推送方面当然是非常给力，而且我觉得他们想很多很多不同的方法攻略啊，对，宣传攻略出来，我觉得很棒，很棒。比如说外面打卡啊，很多我们的那个屏幕的广告啊，或者是拍很多有趣的视频啊，都是很多想法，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，现在太多选择了，你从什么方向、什么渠道得知有这个项目，这个是很重要，怎么可以吸引到别人来看你的作品？因为拍得那么辛苦，如果没有人知道的话，那又太可惜了。可能题材方面，内地跟香港可能不一样。那因为内地地方大很多，所以很多时候你可以拍一些，川州过省的戏，怎么一路上怎么这样的那个过程那种戏，其实特别好。但是香港就很小了，你不可以说你从旺角就出去中环，中间发生什么事就半个小时就完了，所以就没有那种题材。题材方面我觉得有一些变化。悬疑，非常爱。最近刷一些视频，我就特别好奇，然后就一直看，他就给我推送了很多，就我不停的看，好像看不睡觉就一直看，一直看，一直看。我现在有好多案件在脑海里面，我好像就在那个现场一样。其实演戏是透过生活来表达的，我演柔弱的也 OK 的，所以我觉得演员不应该被标签，这个是很重要，不然的话会说窄了那个，我觉得反正变来变去是最好的，我不喜欢被标签，但是我谢谢你们的夸奖。我觉得要超越第一步才行。听监制说，
有新演员会加入，这个也是一件好事，有新的火花。我听他说的那个故事的方向，我觉得也是对的。你们看吧，到时候。如果有机会让我跟你合作的话，你想我演你的谁，或者你会让我演什么？最近有吃到什么觉得很好吃的东西吗？我去了一个鱼的火锅，他先把一条鱼放在里面，然后就浇一点汤下去，然后就滚个7分钟，然后先吃那个鱼，然后喝那个汤，然后再吃火锅。哇，我现在好饿啊！我还没吃什么饭，你这么搞我，还要我回忆啊！我好坏呀、啊、你。简单点。